大家好，我是鱼头啊。这构筑部真的全是核心意志，完成上一次意志后，也是表明了我们要继续前行的决心。这位老爷子也谈起了自己，就相当于映射 A 的镜子，是破镜中的一片，名为 Able。就像现在的 X 一样，他也决定继续前行，可没有见到任何转机。他们是第一批能够进入人性之井的人。卡门坚信，只有通过井才能找到扎根于世界的顽疾的治愈方法。于是他们将卡门留下的未完成的研究进行了下去，并取得了成功。他们找到了一种方法，一种抽取那蕴含人类的过去、现在和未来的所有可能性的原始海洋的方法。如果每个人都能拥有一个水桶，那么他们都可以从自己的水井中抽出属于自己的水。这就是所谓的灵魂治疗嘛。那 A 的目的就是要让每个人都拥有水桶。水是指人深层的意识吗？ Able 说，为此而行的道路与普罗米修斯无异，透火种给人类带来光明是吧？我们失去的远比我们获得的要多。就比如本杰明 X 连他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 Able 放出了一段录音，是当初 B 准备告诉我们最后一个秘密，却被安吉拉抢先说了，只不过没有传到我们这儿。您将重复这段永无止境的循环，这里发生的一切都毫无意义。在您再也无法撤销所有事情之前，离开吧。这便是 B 想说的最后一个秘密。对于安吉拉来说，找出他的藏身之处并不是什么难事，这里的一切都必须按照第一指令有条不紊地进行，而绝对的第一指令则是绝对不要干扰既定的剧本。B 思念着的每一个朋友都在等待他的到来，他将作为最后一个到位的演员，带领这出戏剧走向终结。好家伙，那 B 被做成盒子不也是剧本的一部分？接下来就是 Able 止步于此的原因。他见过了前方的世界，还有 X 还没看见的未来，认为什么都不会改变，所有人的牺牲都没有任何意义。但是现在的 X 与他不同，他从马库库那获得了昂首阔步的信念，从紫芒那获得了卓尔不凡的理性，从霍德那获得了愈加善良的希望，最后还有绿帽那生存下去的勇气。拥有了这些力量，他将有能力与之后的磨练抗衡。Able 说自己将会见证他的力量，希望他能向这位充满着不信任的老头证明自己。好的，我们来进行第47天的核心意志，厌倦和守候。触发5级尼卡巴拉能量融回警报并集满能源。真的假的？才5级？开始吧。马库库，难道？果然，和这是上层核心意志一起来呗。那有什么难的呀？我直接先把天启鸟打了，拿饰品。这2只鸟直接试就完事了。如果 P-BOSS 过少就是压迫。洞察应该是压迫。这个大鸟都差了，肯定是压迫。好的，门出现了，居然在这里。还是跟之前一样，黑红聚在一起打小鸟蛋，白蓝聚在一起打大鸟蛋，高鸟蛋最后一起全部上。男伤员工也就3个，也好分。来了，赶快找蛋，他这不能暂停，得争分夺秒。大鸟蛋在控制部，白蓝小队出发，然后是小鸟，在这儿，黑红小队出发。我去，搞错了，他是红冕。这里输出是没问题的，我应该黑蓝和白红呀。好在红衫员工也在3米，问题不大，血还是掉的挺快的。大鸟还是要快一点。人呢？自己回去了，先不管，看一下小鸟。也好了，圈起来。自己打起来了。得把蓝山挑出来，拿去工作吧，工作它。风后也要一个，随便拉一个吧，紧急情况。我看一下还有哪里必须要工作。溶解渣也得管。哟，正好是蓝伤。哎呦，不对，3色的更恶心，而且溶解渣有些远，应该来不及的。其他的就没多大问题。等人清闲拉回去。跑了。我去，跑这儿了，把人先拉上去。我们等他走吧。行了，继续打。这高鸟蛋是真的肉。忘了小红帽的出逃机制了，他不会要来找我们吧？还真是，撤一波。我去，差点死一个。你真是找死！
风群还出来了，不是我工作偏好选啥了？怎么会是叉啊？先把高端弹打完吧，剩的不多了。可以，终于打完了，视频搞定，然后是收拾烂摊子，也就溶解之爱费点时间。工作生融会吧，这个画面居然没模糊，那其他部长的能力应该是后面融会等级触发的。哼，糊了，还行，只是信息糊了。有点烦，这看不了，得自己找了。在这儿，好像麻烦的是这些收尾人啊。现在是没什么问题，等后面获得减属性和绿帽不让回血就恶心了。打白的注意演奏的时候别打就好了，会反伤的。好的，搞定。这里洞察不是压迫了，那是压迫吧？得，变成压迫了。那么一直压迫它就好了，虽然有些费时间，但是稳。一旁的苹果也可以压迫几次，等掉了些成功率再停手。虽然信息模糊不清，但是还是能看见红色的，属性是减了的。这正午还是有些麻烦的，属性减了也不能回血。黑伤收尾人，他不行，你去吧。哎，还有个红伤，白伤拉过来。等一下，这两人不会要会合吧？还真是，那就有点棘手了。看一下，哎呦，很烦。去下面拉人，失乐园 AOE， 反倒过来找我了，那打他。再来一个蓝伤。黑红不好搞呀，先看能不能解决一个吧。我去，这么痛吗？哎，哦，忘了回不了血，那先撤。看来得用轮番战术了，多音战收尾人啊。好痛，撤。很烦，你再去打一会儿吧。哎呦，他也下来了。那小红帽，给我顶上去。你先等等，你也走。哎，你也造成不了伤害啊，可以去打上面的。这家伙还会回头的，好吧，误会他了。还挺猛的哎，打得这么快，先把他解决了。你可以撤了，稳妥点，剩下就交给小红帽吧。我们来打这个，黑伤可以造成伤害的。那边看着，差不多了，就怕他突然放激光给我秒了。白伤可以去，也没多少血了，这里的全都可以去。你去了结他吧。好的，就剩一个了。这家伙死后会让所在部门收容单元融会的，工作一下，要不会减能源的。这里也要工作一下。乖乖，这么痛，这属性减了多少呀？好的，我以为这把已经稳了，可你们可曾听说过蝴蝶效应？如果没有雇佣小红帽，我就不会碰到黄昏了，也就不会。我第一时间想到最稳妥的方法就是避战，然后偷偷工作收集能源结束就好了。没想到开始就不顺，直接刷到我脸上，打个锤子啊！你们可真勇。打个黑盾线，然后撤，只要离他们远一点，偷偷工作就好了。但为什么蓝色收尾人会瞬移的？真的是碎了。虽然，但是审判量还是要打低，视频还是要低。只不过从那个蝴蝶效应开始，我就有种熟悉的感觉，就是那种久违的要被整的感觉。是的，我又白干了。要是他能走得快一点就好了，要是我脑子反应得快一点，及时停手就好了。这个其实也没什么，怪自己。但这一次就过分了吧？我是看着上面小红帽才不躲的，可为什么不让进去啊？这大姐把门给锁住了。不过这游戏还挺体谅人的，新的一轮就让我知道了这个机制，也不知道是不是 bug。这是小红帽和大灰狼都出来了，如果是小红帽先卡，然后你把大灰狼镇压完后，它就会在收容单元里发红光，整局的关门摆烂。
我怀疑他是自闭了。不过我这把过了，气死我了，让我 K 了4次审判鸟。就是你得节约能源，然后尽可能收集多的能源，尽早结束。几轮下来，我发现最稳妥的方法就是每次轮回升级来雷迪希尔这里试，能源过少就是压迫，就可以换到魔弹射手和苹果照一直工作。苹果呢，我是成功率降到 16% 就停手，这把我也是连正5都没碰到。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别忘了点赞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会。